山海经》里就有神犬盘活的记载，他迎娶公主，繁衍后代，生男为狗，生女为美女。我不是狗。总之，我们近期先别见面了。哎，等等，坐下再聊会儿。起来一下。哎，有意思啊！哎，接住！这种感觉真好啊！反正我现在是知道了，你是我的狗。休想！乖狗狗，坐下。陆多多，你帮我看看，我穿哪件好看？多多是谁？我以前养的一只大金毛，站起来这么高，还会帮我取快递呢。谢谢你啊，陆多多。陆多多，陆多多，以后我就是你的主人了。那当初你们为什么决裂？他骂我是狗。就这？肯定没说实话。